我们今晚约几点？不好意思，今天有事，我们改天再约吧。你一个人走这么快干完了啊？赶紧回去，梁城来音乐学院了。快点，快点，来了来了。咋的？算了，我还是去图书馆吧。哎，图书馆在这边，你走错了。我腿长，喜欢绕远路还不行吗？你看良辰就看良辰呗。哎，等等我，等等我。你说过自由飞翔才能去到远方，可知道我等待了多少时光？开始，开始，哎，等等，你这方法不错啊，听说他本人比照片好看，真的。我好激动啊！刚看什么呢？没看什么呀。刚才那个人是梁城吗？嗯。他刚刚还和我对视了。那是我。差不多，四舍五入的话，就等于他跟我说过话了。要四舍五入的话，也是我跟梁城说过话了。可可，如果有人给你发很多个一是什么意思？你连这个都不知道啊？哎呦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跟你解释。反正一越多呢，就代表他越赞同。可以可以，非常可以的意思。不就是今天不用带我吗？有这么激动吗？